静静留下岁月的痕迹，我的世界的中心依然还是你。一年一年又一年，飞逝尽在一转眼，回忆永远。大家好，其实这一道是什么呢？哈哈，这一个是秘诀哦。海燕窝还有一个特效，大家都熟悉了哦，就是有浓厚的植物胶原。植物蛋白呢，又叫胶原质，是我们人体体内含量最多和分布最广的蛋白质。那么呢，今天呢，我告诉大家一个秘诀哦，海燕窝可以炼成什么呢？跟燕窝一模一样的味道。你看里面是什么呢？是好多鸟蛋哦。我就是取这些的味道出来，然后呢，味道跟燕窝一模一样哦，淡淡的味道，就是那种还有那种胶原蛋的味道哦。然后呢，你看一看里面就是还有红枣，就是这么简单。所以呢，海燕窝、海蔬菜还是英文称为 seabird nest marine vegetable， 跟燕窝的味道可以做出来的，这就是秘诀。这个秘诀呢是经过大厨师他们告诉我的哦，所以今天我终于成功了，可以喝到跟燕窝一模一样的味道，而且呢，胶原蛋白呢是比燕窝更十分浓厚哦。OK， 拜拜。方向顺时钟，不知道还有多久。